同门少爷潘舒安想娶我，其实是为了我姐姐。那天城隍庙会，他当着大家的面在扇上写字，盼着咱们像星和月，每晚都能互相照耀。别人不懂，我只是他俩爱情的挡箭牌，都在起哄，笑他是个大情种。晚上，少爷送我回家，亲手把那把扇子交给我，记得拿去给他。他接着从怀里拿出一个香包。江离小姐心地真好，这段时间多亏你在中间帮忙。这个用来安神的香包，你带在身上，就当是我的一点心意。我盯着他手里的香包，平静说：“少爷，2年到期，你答应给我的退婚书呢？”看潘舒安愣神，我悄悄地叹了一口长气。你究竟还打算利用我来掩盖到哪一点？他垂下了脑袋。今晚的事儿确实是我做的不对，我给你赔罪。可那终究是情况太急，我总不能毁掉你姐姐的清白。他讲的是今晚灯会散场之后的事。大家散开，他跑到没啥人影的柳树后和江河约会，两人正借着月光十指紧握，互相说着情话。突然不远的地方有脚步声响起，是他的同学赵恒之来给他送灯。潘舒安猛然转身，一把将我用力拉了过去，江河也立刻躲进深处的树荫里面。赵恒之靠近，潘舒安立马搂住我的腰，把我压在树干上。这大半夜的，少爷还在和嫂子看月亮啊？这就分开了这么一小会儿，就1秒钟都熬不住了。他递过来灯，春夜时光值千金，那我就不打扰你们了。等人走远，潘舒安马上放开了双手。对不住江小姐，实在冒犯。江河从黑处出来，笑着开玩笑说：“真是委屈妹妹，又替我做了这么一次挡箭牌。反倒是大少爷刚才抱得那么死，不像是演戏。”潘舒安马上退后了2步，整了整衣服。我对天发誓，我刚刚啥也没去想，就怕你在草堆里被虫蛇咬伤，哪有空想其他的。江河轻呸一声，呸，真是嘴贫。他怕被人抓住什么把柄，就提前先回家了。只剩下我硬着头皮被潘舒安给护送回家。晚风吹过屋檐，我小声问：“如今他的名声保全了，那我的怎么办？”潘舒安回答的理直气壮：“你本来就是我的未婚妻，别人肯定不会多想。眼下算是，那往后呢？我总不能这样给你们俩打一辈子的掩护吧？”他的脸色一下子黑了。江离，你已经把江河的所有东西抢走了，这种事情你就不能让步吗？对啊，这门亲事其实也是江河的。我过去贴身照顾江河有5年，直到奶娘死前头脑发昏，说出了天大秘密，府里老管家这才发现，当年我跟江河换了身份，我才是真正的相府大小姐。于是千金小姐一下掉落枝头，随身丫鬟转眼变成了凤凰。潘舒安跟江河从小定下的娃娃亲，就这么砸到了我头上。可是婚事归婚事，感情归感情，潘舒安跟江河从小玩到大，感情极深，哪怕身世换了，付出的真心也是收不回的。世子就经常借着跟我碰面的由头来到相府，各种灯会、打马球、春游宴。江河也老是躲在我的背后，顶着跟我出门的借口跟他私会。今晚庙会无非又是一次借着商量婚事为由，让我带江河去见他罢了。我不欠江河什么，更不存在抢了他的东西。真要说起来，只不过是物归原主。我把那香包扔还给他。世子既然对姐姐感情很深，就不要干这种瞎献殷勤的事，免得惹麻烦。潘舒安拽住我的衣摆，江离，你何必这样呢？咱俩订婚几年，我从来没干过出格的事，你不用见我跟见鬼一样避着。他不懂，我对他的身份冷淡，故意躲避，是因为我曾经喜欢过他。小时候，我跟着府里婆婆去大相国寺拜佛，那时我还是相府丫鬟，穿得破烂，被几个当官人家的小孩推倒在地上，他们笑我破落丫头也配来烧香。我缩在小角落里，连哭都不敢出声。是路过的大少爷替我解了围，他把那几个小孩赶跑，弯腰递给我一个糖人，别哭了，尝尝这个。是摊位上最大只的兔子糖入了，甜丝丝的兔子糖人，我记了有10几年。漫长的女孩青春里，这个人影是我藏在心底最深处的盼头。但我很早就明白，他以后是江河的丈夫。我从来没过半点过分的妄想，只觉得能远远看着就很幸福。后来身世互换，亲事落到我脑袋上，重新碰见潘舒安是在元宵灯节，河边花灯亮如白昼。他拿一盏鲤鱼灯递给我，我端着那个灯，心跳飞快，以为自己被老天爷给关照了。灯光照着他的眉毛眼睛，温柔的像一潭春水。江离，我跟江河从小相好，确实放不下。这亲事我会想办法退了娶她，只求你帮我打个掩护。
多拖延几天。从开心到死心，也就是一杯茶的功夫。我低下了头，答应一句好。从那以后，我就跟潘淑安拉开了距离。2年时间转眼就过去了。潘淑安盯着我，轻轻弯了弯嘴巴。你就那么急不可耐的想退婚？他样子很淡定，像猫玩弄手心里的麻雀。我捏紧了袖子里的指头。现在我也到了婚嫁的年纪，等不得了。你如果真心爱他，有万种法子可以娶。我只求你早点兑现承诺，把事情处理干净。潘淑安点了点头。行，我明天就给你交代。我松了一口气，哪知道第2天退婚书没看到，竟等来一封订婚文书。我攥着那张烫金红帖，手指都捏白了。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潘淑安倒挺镇定，从袖口掏出一个小盒，拿出一双羊脂玉镯。前几天特意找师傅给你做的，这镯子天下就这么一对，送给我的娘子，试一下。我一抬手避开了，他没生气，把小盒子放在桌上，自己直接就坐下了。这件事我跟父母仔细商讨过，最后定下了一个退步的办法。我同时娶你和江河，你做正室，他当小妾，你们俩从小一起长大，他陪你一起过门，你肯定也不会委屈他。他抬头瞅着我，嘴角轻轻翘起。这个处理办法咋样？是不是大家都开心？我直勾勾盯着他，一字一句地说：如果我敢不同意呢？他脸上的笑容僵了一下。你如果非要跟我取消婚事，只不过是两败俱伤。潘淑安把茶杯放下，靠在椅子背上，姿态随意。你不嫁我，江河难进侯门。看你现在这副样子，既不懂规矩礼节，也不会弹琴作画。咱们俩订婚这几年，外头都觉得我们俩感情好。你都20岁了，还指望哪户好人家愿意接你？这事连江河都已经答应了。我向你保证，结婚后我会努力一碗水端平，绝不偏心。这样还不行吗？原来他早就跟大伙儿都商量好了，就把我给撇下。我瞧着潘淑安那张脸，猛然感到一阵阵反胃。我掉头就去找我娘了。我妈正坐窗户边绣花，听我把话说完，手都没停。以后嫁过去，你就是大老婆，钱财、权力都在你手中握着，连江河生的孩子都要记在你名下。男人的爱情只是一阵风，抢来也没用，你又何必去计较呢？我娘不明白，我抢的不是潘淑安的感情，而是我的后半辈子。可这话哪怕说出来，也没人能理解。我娘看我死活听不进去，慢慢也火了。真白当这相府的大小姐了，眼神咋就这么短浅？这是全天下有多少女孩都求不来的好婚事。潘淑安怎样的家庭长相，哪里配不上你？你瞧人家江河，就算眼下是个奴才身份，也死死拴住少爷的心。你咋就不懂看人脸色，顺着人家？我当然算不上是个及格的相府大小姐。10岁以前，我始终在厨房里打杂。13岁才因为跟江河岁数差不多，派到他跟前贴身伺候。大把的青春日子里，江河在学弹琴、画画、礼仪诗歌、算账、管家，我却在砍柴、烧水、洗衣服、跑腿。江河冰雪聪明，琴棋书画啥都会干。爹妈就算弄清了真实身世，也舍不得把她降级成下人，而是当成干女儿接着养在家里。而我完全就是个土里土气的乡下村丫头，底子连江河的一半都比不上。我娘把绣花圈往桌子上一摔，冷冷地说：你如果真要推掉这门亲，有能耐就找个比侯府地位还高的人来娶你。要是你能找到，妈就替你做主，不然咱相府可没这个胆子，无缘无故毁掉和侯府几10年的婚约。我脑子一发热，既然这样，那我就去给你找个来。我妈就像是在看个天大的笑话。侯府祖祖辈辈都是大官，权势滔天，你以为这大大的长安城能有几个人高过他去？你从小受苦，没见过啥大场面，不懂得什么叫天高地厚。娘不怪你，就一点要求，
以后别让相府丢人现眼。话音刚落，他拍了拍袖子，站起身走人了。夜里，我躺在那张刻着精美花纹的红木大床上，盯着床帐一层又一层，现在高级衣服早就塞满柜子，金银首饰铺满一整桌，丫头老妈子到处伺候。可这一路，从丫鬟到大小姐，我都是任人捏扁搓圆，从来没有啥自己选择的权利。我仿佛有了很多东西，却又仿佛什么都没抓着。3天后，我去参加淑妃娘娘的赏花大会，芙蓉园里牡丹开着，千金们3、5成群赏花作诗，笑声不断。我站在一堆黄花前，十分无聊地撕着花瓣。潘淑安又来找我，今天没带江河出来。他随口说道：“没他，我就不能来找你了。江离，你早晚会是我娶进门的媳妇儿，我盼着咱们的关系还是能稍微好点。”我的目光落在远处的那堆花丛里，像没听到。这可不一定。我娘说了，只要我能找到地位更高的，这门婚事就能直接不算数。潘淑安冷冷笑了一下：“你还真把豪门大少当成街边的菜，随便你挑的。”他又靠前半步，满脸坏笑：“要不你跟我说喜欢啥样的人，我来给你拉拉线。”行啊。然后抬高下巴，朝假山后一个帅气的人影指了指：“我喜欢这款。”应该是听到了我的声音，那个人回过头来，眼神撞上的那刻，我心里一抖。他穿着白色贵衣服，脸型就像刀刻一样，眼神深不见底，真的是完全长在了我的心上。潘淑安顺着我的目光看过去，脸立马就黑了下来。他你就别做梦了。萧燕，祖传大国公，去年刚从北方回来，当了护国大将军。又咬着牙加了一句：“他是我表哥。”大国公，祖宗传的，手握军权，皇帝钦定的护国大将军。我心里突然冒出一股很痛快的爽感。我娘不是叫我找个门槛更高的人吗？这不就摆在眼前？我没有迟疑，直接朝假山走去。听说萧将军在北边打过7年仗，不知有没有见过一种叫做寻尸的野花？萧燕的眼神在我脸上停顿了1秒。见过。玄芝长在雪山上面，只开7天。我正想张嘴做个自我介绍，一个人影已经挤到我的身边。潘淑安的手搭在我的肩上，就像是宣布地盘一样，把我搂住。这是相府家的2小姐江离，我的准媳妇儿。刚才还想说带她来给表哥问好，倒让她自己先跑过来了。萧燕冲我轻轻点头，又眼神平静地挪开了。感觉不对，我马上躲开半步，从潘淑安手掌底下溜了出来。少爷注意分寸，婚约还没定死。在公共场合，咱俩还是拉开点距离为好。潘淑安的眼睛里冒出了一丝火气，我还是没理他。萧将军，下月初9城里有马球赛，京城和北边回来的几个将军都要上场玩，不知将军有没有兴趣呢？潘淑安不等接话，直接打断了。江离，我表哥常年在外带兵打仗，很守规矩，怎么可能跟你这种大小姐玩到一块儿？萧燕说话了：“我下个月初就要赶去渭北大军营。”听上去倒也不像是直接回绝，我还想再跟他多聊上2句。一个小太监跑过来，请您去紫宸殿见皇帝。他对我也点下头，转身就离开了。回家的马车上，潘淑安靠着车厢板，满脸嘲笑：“我表哥的事你就别瞎琢磨了。那家伙脾气冷得像大冰柜不说，这几年多少大家族想结亲都被推了，连公主都不一定能嫁，你还敢去惦记？也不瞧瞧你自己，眼珠子都快贴人家身上去了，一点不害臊。”我不想跟他废话，态度冷冰冰。对啊，论教养，少爷假模假样在外面装情圣，这我确实是比不上的。潘淑安被我一堵，脸憋得发白。你究竟还要闹腾到什么时候才能死心？他不行，总还有别人，我铁定是不会嫁你。这句话就像踩中他一根说不出的神经。江离，我觉得对你不薄，你到底为啥对我这么反感？我扭头去看马车外，足足700多个日夜，帮他送了无数的情诗手卷，替他俩望风传信。看着潘淑安怎么温柔无比的疼爱另一个人，我对他早生不出半点男女之情了。不为啥，我只想要个清清白白的男人。讲完，我掀开门帘，跳下马车。从那以后，我陆陆续续又跑了很多的地方，春游、诗会、马球赛，只要是京城千金们露脸的场合，我全都去。可所有人都知道我是潘淑安的未婚妻，那些公子哥最多跟我客套2句，就算有人有想法，也马上会被旁边人小声劝阻。几次试探之后，愿意跟我交往的人少得可怜，地位比侯府还高的那更是没戏。时间一长，还有许多人在背地里嘲笑我，说相府大小姐到处抛头露面，
面，一点大家闺秀的规矩都没，甚至还有人可怜起潘淑安了，说他爱得那么深，却碰上个喜欢瞎跑的未婚妻，真是倒了8辈子血霉。外面流言满天飞，慢慢的，我娘也下了死命令，不许我出门了。眼看结婚日子近了，我饭吃不下，心里拔凉。那天春桃端茶进门，瞧我对着镜子发愣，跟着摇了摇头。小姐，丫头，我大胆说一句，要是这门亲事真的退不掉，少爷以后娶他的小老婆，您找您的帅小伙就行了。侯府家里有金山银山，结婚后您拿着他的钱出去找乐子，难道不是好处占尽，爽到发飞？我听到这话一愣，马上又精神百倍。你讲的对，大不了摆烂，我现在就去挑。京城南边这条小街里藏着京城最有名的清官馆，专做女眷生意。那些深宅大院里的夫人小姐们常来这里听曲，寻个雅趣。音乐阵阵，香气飘散，几个长得很帅的男人，有的坐，有的站，身段潇洒。老板走上前，笑得特别热情，刚想张嘴介绍，我的眼睛已经扫视了一大圈。我指着墙角边坐着的男人，我就要他。穿一身月白色的长袍，冷得像冰，就是可惜头上戴了个斗笠，挡住了大半张脸。老板脑门上的汗水都冒出来了。这绝对不行，这人可是……没关系。那个男人说话了，动静倒好像挺耳熟。老板张了张嘴巴，最后硬是把到嘴边的话给吞了回去，退到了边上。白衣男人侧身让了一下，做了一个请进的动作。我进到屋里以后，顺手就把门给关上了。走过来，特别嚣张的朝他招了招手。那人听话的往前走近了几步。帽子拿下来，给我瞧瞧。他停顿了一下，举手慢慢拿掉了那个帽子，我魂儿都被吓没了。我接连往后退了好几步，背上撞到了屏风，震得上面的山水画乱响。萧燕盯着我看，眼睛深处冒出了一丝很淡的笑容。弟媳妇儿真有仙气。我的脸从脖子底下一路红到了头顶上，刚想转头逃跑，却发现大门刚才被我反锁，这下竟然拉不开。萧燕迈着步向我走过来。江小姐是专门来南巷找官人的。我吞了口唾沫，强行装作淡定。那萧将军跑这儿干嘛？总不会是来当官人的吧？他瞄了我一眼。我来寻一个手下的踪迹，没成想还能撞见你。我的双眼死死地看着地板，脑袋里闪过一连串吓人的想法，让萧燕撞见，相府的脸面全被我丢光。我娘知道了，恐怕得打断我的腿。一只手探过来，轻轻拉开门锁。走喽。我傻乎乎抬起头，上哪儿？想找点乐子的话，我晓得有一个地方。萧燕将我领到花街里面一家不起眼的小酒馆，门外挂着一盏发黄的灯笼，上边写着一个看不清的猫。咱们被带到2楼一个靠窗的包间，还没顾得上坐好，脚下突然蹭过来一团毛乎乎的活物，我看傻了，一只胖橘猫在我裙子边上蹭来蹭去，没一会，窗户上又窜下来了一只黑猫。萧燕抬手挠了挠它的下巴，那猫就发出呼噜呼噜的动静，响得像个小喇叭。她轻轻说：“这小店的老板专捡留那些没人养的猫。”胖橘脑袋在我的手心里蹭了蹭，然后亮出圆滚滚的肚皮，有小猫陪，酒菜端上，心情那是从来没有的舒坦。等我发现到自己正靠在椅子上，一条腿踩着凳子的底边，吃相奔放，规矩全没的时候，已经迟了。我愣了一下，悄悄去瞄萧燕，她正低着头给腿上的黑猫喂肉，表情自然。甚至在我慌里慌张的去拿远处的下酒菜的时候，一声不吭的把盘子推了过来，我完全放飞了。2杯黄酒下肚，几天的愁闷像掀开了锅盖，咕嘟咕嘟往外冒。萧燕只是面不改色的安静听着。萧燕，你还单着身，能不能帮我个小忙？她咳了2下，搁下杯子，耳朵让酒气给熏得通红。结婚的事咋能乱了？我叹一口气，退回位子上，又连喝了好几大口。她想了想，你不是看上潘淑安吗？以前的事我本来不想再讲，但看着萧燕，酸楚就控制不住的冒了出来。我跟她说了城隍庙里元宵花灯下那个小男生的事情，那份心跳我一辈子记得，只是现在发觉早就物是人非。萧燕眼神深深，不再开嗓了。算了，跟你讲估计也是白费口水。说完我又伸手去抓起酒壶，却被一只指头细长的手挡下了。太晚了，该回家了。等再睁开眼的时候，我难得的睡了个安稳觉，心里痛快了不少。只是昨晚后面的事好像全都忘了。春桃端着水盆推门进屋，一看到我醒了，又惊又喜，大呼小叫道：“小姐可还记得，昨晚是将军送您回府，您那会儿醉得道都走不直了，靠在他肩膀上，他还给您挡着风。大将军还给您留了这个一根兔子糖人。”我盯着那个糖人，脸刷的红了。春桃专门压低了声音：“
将军说口感大概比不上回忆好，但指望他能喜欢。一股暖流划过心底，嘴角就不受控制翘起来。刚想动嘴尝尝，门外小厮就来传话，说侯府的请帖送来。看这几行字，叫我吓出一身冷汗。世子生日快到，后天侯府设宴，到时商量结婚的事，盼准时过来。世子生日宴会上，潘淑安喝得晕乎乎的，摸到花园河边来堵我。下个月就是婚期，夏家找的咋样了？偏着头打量我，有哪个公子哥乐意要你？我捏紧袖口里的手，气鼓鼓道。哼，不用你在这瞎操心，我早找好了，马上就会来下聘。他冷哼着笑了一声，少拿瞎话来骗我。萧燕小时候心里有个喜欢的姑娘，寻了好多年，你可别再自作多情。我的心口猛地抽了一下，一下子觉出点酸水，但我不想在潘世安跟前露底，还是咬住牙说：“不是他，你不认识。”他脸上的笑意慢慢收住，换成了一种说不清道不明的纠结。江离，咱俩能不闹了吗？刚说完，他忽然贴过来，用力把我压在假山上，粗糙的石头贴着我背脊，太阳光被他的身子挡住，一大片阴影砸了下来。潘世安的脸在我眼前放大，头皮一阵发麻，惊叫声就要喊出，他捂住我的嘴。要是你真不乐意，我可以只娶你一个。我心里一阵反胃，我原先还尊敬他一片真心，哪怕那真心不是给我的，可如今来看，他和那些见一个爱一个的色狼根本没两样。假山后头突然传来脚步声，怕被人瞅见这副丢人样子，一把推开他，扭头就要跑。潘淑安，咱们这样硬绑一块根本没意思，你非得搞得最后两败俱伤，结局难看吗？身后的潘淑安却像一片湿哒哒的雾气缠过来，拽住我的衣角，他的声音特别轻，特别哑。咋办？可我不舍得放你走。婚期终究还是被提早了。潘淑安派人过来说，太夫人病得厉害，汤药不管用，要用婚事来冲洗，把日子硬生生提前了1个月。大婚那阵，我打扮得像个精细的木偶，被塞进了那顶大红轿子，脂粉遮脸，凤冠压身，我心凉到了底。唢呐声响，10里红妆，花轿到了侯府大门口，却半天没人来接。过了半炷香，春桃凑过来，声音抖得厉害：“小姐，世子不见了。”原来江河昨天在假山后听到世子的话，难过的不行。大婚前夜偷偷离家跑了。潘淑安一早知道后追着去了。好歹是相府大小姐，就这么被婆家扔在轿子里，真是太晦气了。这江二小姐也忒可怜，被人当傻子耍吗？可怜个啥？自己没本事锁住男人，怪谁？外头的议论声嗡嗡的往里钻，侯府下人们乱作一团。我揭掉红盖头，扶着轿门走下来。春桃在我身后急得直跺脚。洞房桌上正摆着一桌喜宴，排骨软糯，鲈鱼鲜美。我干脆直接摘了凤冠，拿起筷子开吃。春桃在旁边哭笑不得。小姐，新娘子不能自己掀盖头，这多不吉利。也就半个时辰，我娘便黑着脸冲来找我。你这副鬼样子，把相府的脸面全丢光了，赶紧收拾一下，去给侯府老夫人敬茶认错。逃婚的是他潘淑安，我凭什么认错？根本不搭理，照吃照喝。我娘急了，这副上不了台面的样子，放哪儿都丢人现眼。我左右已经是笑话了，不如填饱肚子，看他们怎么收尾。正啃着只鸡腿，房门突然被推开，我心里猛地一紧，潘淑安该不会回来了吧？下一秒，一个熟悉的嗓音响起：侯府世子弃婚逃走，辱没了两家体面，我已和姨母商量妥当，若相府不介意，萧某愿代为迎娶。我娘呆住，我手里的鸡腿也啪嗒一声掉进碟子里。你这丫头命是真好，居然还能嫁进国公府。我瞅着萧燕，一句话没说，她的视线落在我的身上，好像没啥情绪。仪式最后还是抢在及时前办了。萧燕站在我旁边，跟我并肩拜了天地。李成，她牵住我的手，掌心烫得吓人。我隔着盖头缝隙偷偷瞄她的脸，那张脸波澜不惊，我心口有些发闷。萧燕稳重踏实，跟我脾气投缘，长相又是我的心头好。世间男人里，她已是我能想到的最理想的丈夫样子，可这依然改不了，这是一桩强买强卖的婚姻，我是一个被转手处置的物件的事实。能嫁给他，我自然心里高兴。
可我不愿用这种方式嫁给他。半夜，我趁萧燕睡着，起身打包好包裹。我绕到后院，踩着假山石爬上了墙头。刚翻到墙顶，一只手从身后探出，稳稳地扣住我的腰。我就这么被他从墙头上摘了下来。萧燕低头瞧着我，眼神里暗流涌动。我以为夫人今天说的永结同心、白头偕老是掏心窝的话。我脸上的表情有点挂不住。那你说的什么倾心已久，愿得白首，不也是场面话吗？强扭的瓜不甜，勉强凑合，对咱们都不公平。萧燕扫了我一眼，没有勉强，我是自愿的。大感震惊，你犯不着这么给自己洗脑。我自举真心，今天娶你，是我亲自求来的。只要我不乐意，没人能强迫我。我眯着眼仔细打量萧燕，简直怀疑她被人下了降头。可在那天酒楼，不是你说的婚姻大事不可儿戏？当初为啥拒绝我？我没拒绝你，我的意思是，我会负责的。何况，我那是以为你心里装着潘淑安。这3个字像只苍蝇飞进了耳朵，我整张脸都皱作一团，真恶心！别提这种倒胃口的人。萧燕往我这儿探了探身，嘴角弯起。那现在，夫人明白了我的情意，还要跑吗？我的脸疼得烫了起来，这太突然了，我得缓一缓。话音未落，我已经被人横腰给提了起来。你干啥？他的声音从头顶飘下来，当然是要向夫人验证真心。江河留了封诀别信，连夜跑出城。潘淑安以为他要寻死，骑马疯狂追了出去。其实江河不是真想死，他只是等着潘淑安来哄。以前他闹脾气，都是他低声下气给求回来的，但这次世子追过去，却是求他成全。2年时光过了，我足以认清自己的心。既然情分已经变了，还望阿和能成全。这话讲得和2年前花灯会上如出一辙。意识到潘淑安已完全变心后，江河哭了一整晚，彻底死心。他来寻我时，眼睛还是肿得像个核桃。江离，我知道自己只能当妾室，我也曾躲在被窝里哭。那日听见他对你表白，更是心如刀割。你把我的一切都拿走，说我对你没怨情，那是假的。这时，我胸口那团堵了多年的闷气猛地翻涌上来。你只晓得与他情投意合，何时想过我？2年里，我为了你们跑腿传信，他拽着我的婚约不顾我名节，我的委屈你尝过1分吗？你做不了他的妻，是他软弱自私，做不到为了爱牺牲仕途。我又做错了啥？得为你们伟大的爱情当破当雨一辈子。江河，爹妈把所有偏爱都给了你，未婚夫把所有真心都给了你，你竟然还觉得是我亏欠你的？说到底，在你眼里，我从不是跟你平等的姐妹，而是那个只能伺候你的丫鬟罢了。江河很久没说话，眼泪无声地流了满脸。他终究没再开口，慢慢走了出去。他的行为有辱相府门面，爹妈一怒之下，将他打发到南方姑妈家的学堂，再无瓜葛。临走那回，他来敲我的窗，递了一封信进来，信上只写了3个字：对不起。我并没有去送他。那日潘淑安急急忙忙往回赶，路上又连番出了乱子，先是官道给征用，绕了老长一圈，又是官船给挪走，耽搁2天。等他赶回来时，已是3日后，一切都已经尘埃落定。据春桃讲，潘淑安是直接闯进操场和萧燕打起来。萧燕，你趁人之危抢走我未婚妻，你还有脸吗？是你逃婚在前，何来趁人之危？潘淑安的双眼爬满红丝，冷笑一声：你分明蓄谋已久，居心叵测。调走码头的官船，封锁回去的路，你存心扣住我，就是为了霸占他。祖母身体好得很，你难道没有借题发挥？再说，你如果不逃婚，千军万马也拦不住你。潘淑安卡了一下，那又如何？那天连拜会的请帖写的都是我的名字，你不过是替我走了过程。江离是我的媳妇儿，我和她当着满堂客人拜了天地，喝了交杯酒，行了夫妻礼，白纸黑字，天地作证。潘淑安的脸庞越听越青，最后他红了眼眶。燕哥，他是我心尖上的人，你不过是一时好玩，别跟我抢。萧燕盯着他，你又怎么知道
我对他是一时好玩。潘淑安猛地抬头，眼里满是不敢相信。过去2年，你是咋样对他的？我给过你机会。萧燕盯着他，淡淡说：“你若不服，我也可以去求圣上做主。”这4个字像一盆冰水兜头泼下，潘淑安这才没了脾气。春桃讲得有声有色，我听得一头雾水。什么蓄谋已久，官传党道？萧燕不是好心帮了个忙吗？直到我在萧燕书房里找着一幅画，才揭开了当年的秘密。画上的女孩穿着藕荷色短衫，手里拿着个糖人，哭得不成样子。原来那年庙会是萧燕路过侯府看望姨妈，才被当作是侯府世子给我兔子糖人的小男孩，一直都是他。我的泪水唰地淌了出来。萧燕告诉我，其实2年前春天的马球会，他就算认出了我，他马上派人去调查。可那时我跟潘世安婚约已定，外头都说是对情投意合的家人，他也就断了念头。我本来打算放手了，可是那天是赏花宴，是你主动找我搭话。后来又撞见我溜花街喝大酒，得知我一心想退婚换个人嫁，就再也按捺不住了。萧燕本打算选个好日子，亲自上门相府，明媒正娶的提亲，可消息不知哪儿给传开了，潘淑安突然就把婚期提前，婚期一定，外人不能再一亲。大婚前1天，萧燕连抢亲的人手都备好，却意外听到江河赌气出走的消息，她的嘴角弯了弯。我立马派人捎信给潘淑安，他也没负我望，追了过去。后来的事全都顺理成章，彻底没话可说了。你这一通算计，就是为了……萧燕轻声靠向我，蹭了蹭我的鼻头。现在夫人信我真的不是勉强了吧？她轻轻握住我的手腕，与我十指交叉。你不是我权衡利弊的那个选择，也不是被谁硬塞给我的棋子，你是我捧在心上的，费尽心思不择手段也要得到的珍宝。窗外夜雨细细，灯火柔和，靠在萧燕肩上，闭上了眼睛。此夜过后，长路有灯，暗夜有星。漫长雨季以后，终于看见了属于自己的晴天。